者罗子欣台北报道，动力火车今出席媒体见面会，今年尾牙接了20几场，工作满档，他们打铁趁热，同时宣布5月12将唱进高雄巨蛋，举办跟动力合唱赴20年巡回演唱会，现场挥毫写春联，写下好满字，象征卖得好，唱得好，身体好与满座，荷包满满，希望门票几秒内完售。由邱兴幽默笑说，我们不求秒杀，务实一点，3天或1周内就好。幽默回答，笑翻全场。演唱会隔天刚好是严志玲的50岁生日及母亲节，透露会找个餐厅和妈妈简单庆祝，唯一的生日愿望就是身体健康。感叹转眼间就50岁了，坦言上了年纪体力真的有差，以前跑步1小时都不会喘，现在跑30分就累到不行了，也常常坐下来就开始打瞌睡，笑称续航力开始不够了。但演唱会时因为兴奋，肾上腺素狂飙，所以挂保证演出没问题。而由邱兴下月15日将过49岁生日，什么时候脱单？他直喊正在找啊，透露希望找到心思成熟、兴趣相同的对象，年纪不要比我28岁的侄女小就好。也表示其实想要小孩，但常听朋友说带小孩很累，让他有点却步。动力火车首次在高雄办大型演唱会，为了更贴近南台湾粉丝，将挑战唱台语歌，而他们去年在小巨蛋曾挑战蔡依林The Play 我呸，这次会不会再唱？他们表示唱了太多次没有新意，还在评估高雄场要不要唱。至于嘉宾人选，目前还不确定，两人透露希望请一组就好。由邱兴开玩笑说，如果票全卖完就不要请嘉宾。演唱会门票2月10日中午于 KKTIX 开卖。动力火车记者会记者宋志雄社，动力火车记者会记者宋志雄社，动力火车记者会记者宋志雄社。